Hello， 大家好，我是腾腾。我们今天呢来分享这个心之梦幻岛的需要礼包码哦。那我们要兑换礼包码呢，我们要需要点左方的这个漂浮的工具栏，然后接着呢点击两下这个往右切换，然后这边就可以出现我们的序号兑换了。那这边就可以输入我们的序号礼包码。首先第一个是 OPEN2022，OPEN2022， 然后点击这个兑换。好，那接下来呢第二个是我们的 CANERAB， 然后点击兑换、okay。 好，上面就会显示我们的兑换成功、哦、那接下来呢是 STAR77 兑换，为什么都会一直出现这个断线。好，那接下来呢是我们的 LIVEBAR， 好，然后下一个是 LIVECAT， 接下来的都是 LIVE 系列的，再来的是 LIVELELE，LIVELELE， 怎么一直断线啊？这个伺服器不太好哦。那下面一个呢是我们的 LIVEFIRE。好，那接着是我们的 LIVECHI， 要记得这个大小写都要打对哦，它这个有分大小写的。好，接着是倒数第二个，我们的 LIVENS， 好，来到我们的最后一个 LIVENARU。那我们的这个需要礼包码都会写在我们的资讯栏哦。那未来如果有更新的话，也会更新在我们的资讯栏中哦。那所以欢迎看到，如果我们的标题和我们影片所表示的礼包码不一样的话，可以关注一下我们的资讯栏，是否有更新任何的一个新的礼包码。好，那我们要领取我们的礼包码就非常简单，我们点右上角的这个三条线的菜单。然后在下方这个照相机的左边就有这个信件，那我们这边呢就可以看到我们这些兑换成功的礼包码。好，那么接着点击全部领取，这样就可以了。那有一些好像是没有兑换领取成功是吗？那可能刚刚伺服器有不太稳，我们就需要多多的再兑换一次、哦、那我这边影片再拍，我就不重新兑换。我们先来看一下这整个的游戏画面，好像有人说这个跟原神是抄袭原神，那就看个人吧。其实呢现在游戏都马是抄来抄去的，你敢说那个原神好？接下来我们的技能，那这个游戏好像是可以随时的变更武器，就可以换职业哦。所以你只要突然想玩其他那个角色的话，只需要换个武器，然后把这些天赋重新点一点就可以了嘛。至少我看到开头的这个提示是这样写啊。那整个游戏呢，应该是采取这种开放世界，毕竟他都说是在抄袭原神。释放个小小技能，还可以边走边 A 啊，边走边 A。哎，打草惊蛇。我还是调一下我们的游戏画质，好像还是有点低哦，虽然没有调到全部最高，帧率限制要关掉，角色描边，哦，这样画面就好看多了。那这个应该是在我们的手机上应该会比较明显一点，不过我现在的电脑，这画面蛮大的，玩起来应该蛮爽的。送我们一个小小帽子，
水元素之力。这里游泳可以看到他的。哦，可以合成，获得了碎片，可以帮我的花灵身心，哦，战力提升了3000多哎。可以慢慢长大哎，原本是小小的，然后这个是放大了吗？然后最后的话就放更大，但是它的马尾就不太会飘了，就有点飘下来，然后腿变长，然后这个裙子好像有稍微往上翻一点，就是我们的小花灵长大成人。加布里埃尔，哦，我们现在伪装成一个什么？这是什么蘑菇吗？哎，蘑菇跑好快啊！好可爱的蘑菇哦！这个是他的眼睛吗？怎么是绿绿的？好，我们先要潜入什么？往传送门，走。再靠近一些，这个可以开自动吗？用个技能，来。往前冲一下，超多蘑菇，那整个的单体攻击还算是挺不错的。一技能好像是射出一些散射的箭，然后造成范围伤害。哎，还是我记错了，这个是单发的，我们刚刚的这个才是散射，好像有5支箭吧。把它聚集怪物，然后我们再一起射下去。609，这个单发的伤害有比较高吗？哇，这个还有一些那个动作，我们往后踹了一下，那怪物就被我们踹倒。这个死掉的方式挺独特的，就是这个往后大字型的倒下去。好，我们完成任务。好吧，那我们今天的这个星之梦幻岛的需要你帮我分享及试玩就差不多拍到这边咯。我们下一集再见，大家拜拜。